内的玉米被连根拔起，团结的倒向同一方。这风扫了呢，这刚够好。这拢无啊，这拢爱放掉。玉米是高茎作物，一旦强风来袭，摇啊晃的很难全身而退。但被强势吹倒的还有这一片稻田，本该因为饱满稻穗低头，却不敌丹纳斯带来的强风。这里是彰化福兴乡，原本快要收成的稻作，一夜之间倒伏受灾泡水。相同泡水遭遇的还有彰化西湖的葱。葱农拉动抽水机开关，将田内积水排除。因为这个都很明显的，这个是灰黄化，然后开始烂掉了。先要有水，然后再太阳才会这样子白滚呐。才刚说完，太阳就出来，雨后迅速放晴，却让葱农笑不出来。因为泡过水的葱根，如果马上照射阳光，就会腐烂。至于云林的葱，也是一株一株堆叠出受损灾况。但要说到即将收成却被打落的，就是南投日月潭的丝瓜掉满地，风灾农损是否反映到价格上？以叶菜类来说，青江菜、A 菜这类蔬果平均贵4成，蔬果平均涨幅也贵了3到5成。彰化西湖市场菜价6号交易价每公斤是16.4元，7号交易价来到23.2元。丝瓜1公斤批发价从20元到30元，量少了3成。不过有些菜不涨反降，像是苦瓜，台风过后每公斤是40元，之前是55到60元，不涨反降。收成有减少无？应该是有减。减哦，大概减偌济哈？大概减30件，可能是。风灾过后，产地农民要估算农损金额，申请赔偿，联动下游消费者的荷包，还得掂量买菜荷包是否缩水。3立新闻综合报道。